最近，我国一款全新的重型直升机首次亮相，让我军轻装合成营的战力提升，引发外界的高度关注。据社交媒体上一个认证为解放军82183部队的公众号透露，我军某试飞大队开展实战化背景下山地载具进行空中调运、装运等演练，目的是为了提高在山地特殊环境下轻装合成营如何更加机动、高速地进行位置转移和突进。据了解，该公众号指出，此次投入实战演练的主要是我军轻装合成营中主要使用的山地载具山猫全地形车和全新的重型直升机直 8L， 而后者也是我国首次曝光的一种直升机型号。有消息人士指出，我国国产的山猫全地形车一直是我军轻装合成营的主要山地载具。然而遗憾的是，在很早之前，陆军航空兵空投山地全地形车的能力却十分有限。直8作为我国陆军航空兵的主要服役机型，其货舱狭窄，导致无法装载大部分载具，其中也包括了山猫。这也就直接导致了我军在山地作战的机动能力无法得到保障，大部分时候依旧在用2条腿解决4个轮子的问题。为此，一个全新的重型直升机成为了必要的条件，直 8L 应运而生。据悉，直 8L 在直8的基础上对整体机身装甲进行了改进，同时加宽了货舱，使得其能够容纳山猫以及其他改进型版本。整体的货舱容量与目前俄罗斯的米17直升机大小相同。有分析人士指出，从此次公开的图片显示，直 8L 的机身上已经涂满军灰，这也就意味着这款如今首次曝光的全新重型直升机，解放军隐藏太深，其早已服役并投入使用，具有实战能力。而以我军空中突击旅设置3个直8营的配置情况来看，意味着在第一时间，我军能够随时可以一次性向战场特定地点投送1个营的高机动作战力量。而且目前轻装合成营的主力载具山猫全地形车还能够使用火箭炮、反坦克导弹等武器装备，对于轻装合成营的作战能力将是一个全面提升。而且因为可以随时随地的进行一次性部署，我军对于战力的投送将不再受限于地形问题，这也为我军指战员在部署战术上有了更大的选择空间。值得一提的是，有分析指出，直 8L 的服役从客观上弥补了我军战场投送能力的不足，优秀的战场投送能力能够更好地提高我军整体的作战能力。而且随着北斗导航的应用技术越来越成熟，优秀的投送能力也将大幅度提高我军的战场控制能力。